万一店发现一个没见过的提奥铠甲召唤腰带，送了张星耀诀卡片，老板说刷卡之后就能变身铠甲勇士，再搭配别的卡机，还能召唤基奥铠甲。不过卡片少了点，才4张，但是都能刷卡。武器技能160多种音效，提奥铠甲人偶腰带怎么没花纹？炼药铠甲腰带也没花纹，肯定凯能不足了。胳膊还能动呢，回家给你们充充电。老板结账，拿着玩具到家了。提奥小铠甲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70厘米提奥大铠甲，胳膊抬起来，站上去充电吧。另一条胳膊这炼药铠甲，3人组合还挺好看。人偶腰带我自己画的颜色，看真腰带有啥不一样？双色包装，玩具摆的整整齐齐，保护膜死了。中间金色竟然是电镀涂装，周围颜色也很丰富。亮卡竟然可以声控，停药变蓝光了。炼药红色光芒，金药绿色灯光，台词都一样。星天铠甲喊别的名字发黄光，提奥卡机就是面镜子。来看看你的帅脸，按键键留手，满满的雷霆之力。星耀诀卡片，2张提奥铠甲勇士，武器卡技能卡，还带风鹰侠呢。亮卡插入卡机。关了灯仔细看，中间带提奥花纹，变身完就可以刷卡了。武器闪停锤，闪停锤，闪电雷轰拳，闪电雷轰拳，要是刷铠甲什么效果呢？停药铠甲，也能读取。上次买的提奥大人偶带了几张卡片，试试好不好用？霹雳震雷绝壁，霹雳震雷绝壁，好用啊！闪电雷霆击，风鹰腿，风鹰侠，拔出卡机，停药玩玩，换金药，2个象吧，也是一面镜子，齿轮旋转1比1还原，感觉铠甲勇士有史以来设计最好的一款腰带。4张星耀诀卡片注入卡机。变绿光了，星耀铠甲，铠甲合体 ，Whirling Fighting， 武器卡，元气枪，技能卡，激浪漩涡拳，激浪漩涡拳，玩的太过瘾了，缠上腰带很结实嘛，绑在人偶身上真不错，玩一枪又多了新成员。